实在是真歹运。伊登山要来台湾，这是一只偷渡船。伊险险啊哦，互人等落去海底去做亡魂。啊，伊安尼救死一生，搁再见到阿峰的时阵，已经甲别人结婚。伊这种造物甲环境观讲，伊未万分。也毋过伊想着讲，这救伊的人就是温淑芬。这种夺妻万分，甲救命之恩，夺妻分，救命恩。阿达拉甘的船过水无痕，阿达拉，看你拄只的态度，你是不是有啥物代志隐瞒阮啊？我，阿官吼，亲像是红梅，甲我的性命同款，伊即马失踪，下落不明，生死未卜，我恳求你。到三天我找到他好不好？拜托你啦，你看起来都好人，拜托你都跟我老实讲好不好？好啦，我讲，那天你打败叶盟主了，他非常生气。我会认你哦，我看安得着，也比你强几百倍。你也知影，你只不过是一个肉体而已。我随时会当让你死，我找一个肉体哦，对我来讲是足简单的代志啊。你把我放尊重的，无我随时会当让你死。好啦，先去睏啦。明仔载有代志要做诶。明仔载要做啥？你免问遐济啦。死狗，我自然会甲你讲。后来。伊就离开啊！伊去倒位？唔知影。伊离开了后，我非常后悔去予利用，而且我非常会思念阿峰，我就偷偷走去阮家找伊。你干什么？我晓得了，莫出声。你这个歹人！你过来这要做啥？啊，查理！阿峰，我到今日才知道你对我的心意。我竟然因为万刀去玉门做负心，想要抬死每一个万分的人。我真正该死！我该死！我该死！我该死！啊！别讲怕啦，你会当了解，安尼就有够啊！来，先起来啦。啊，不过你哪会跟我讲这的话？敢讲有无主无负你的心？无唔对。啊！我今嘛无负你的心，啊不过，原本我是不愿意讲的，因为我怕让大家知影，我偷偷去找阿峰。害伊去用讲闲话。哦，安尼我知影啦，原来药王子无附伫你的心跳。我的药应该是枯达已经被我放下，所以药王子无阿多附在你的心上。其实，搁有另外一个原因，物件伫我落地下底。这是二家，是我好友好爱。迄天我交阿峰，迄当阵伊就炸你身躯的。难呢，我知啊。这药房主也惊基督的十字架，来啊！好大，你来啊！
我真心对待，想要替你报仇。啊，不过离婚将休吧。好，别让我再看到你，安乐无？我袂放你走。阿峰，惊我会有危险，就把十字架献给我，让我扎在身躯边，对付妖魔主。我讲过，阿峰对你确实还有感情啊，伊只是命运甲你作弄，让你两个人有缘无分。啊，安尼我知啊啦，你就是为着想骗妖魔主，啊，才四界币，啊，八道妖，啊，才去人偷地吃的物件。对不对？确实是安尼，真正想袂到，玉皇子竟然会惊基督教的圣杯。唔然呢？玉皇子佫讲过，神明不分本地，也是外来的，因拢是百姓的信仰。只要百姓愿意相信因，因就会存在。无分什么人，也无分什么所在。这是即马，咱阁失去这个线索，是要去倒位找阿关啦？你在想啥话？阿关一直找无，我还阁会当想啥物？好妹。假使讲阿关是去用掠去的，咱想办法将伊找回来就好啊！你安尼一直烦，一直烦，那怕歹身体是要安怎？妈祖娘娘讲，我若是想要化解瘟疫，我都爱修行，我都爱先受苦。如果阿关的失踪，就是安尼使我来受苦，我甘愿无爱修行，我无爱救人。我干阿要爱我的查某囝，我的查某囝给我回来。红妹，我知影，阿关在你的心目中是上界重要的人，也毋过，咱要有信心，相信妈祖娘娘所许的签诗，阿关一定会平安，伊绝对会回来咱的身躯边，安尼好不？阿关。你是在哪里？我来在这，这是什么所在啊？我到底在哪里啊？义主，咱安尼做，敢真正会用的？阿关伊即马失踪，甲玉皇子一定有绝对的关系。也毋过，伊即马无附身伫古代的身上，每一个人都有可能是后一个目标。啊，义主，犯人的冤冤枉枉。永远无可能消失，只要心中有怨恨，欲望都容易来牵制。
我不是怀疑妞妞的慈悲啊，我只是担心这平安符敢真正有法度通庇护玉皇子。苦代敢是有讲过，玉皇子伊家己嘛承认，只要有信用，神明就会存在，无分是啥物所在、啥物人。嗯，你讲了真对，爱相信妈祖娘娘，咱就有法度通打败遐妖魔鬼怪。嗯。这个平安符已经经过妈祖娘娘的加持，提上了大家可保平安。好，感谢，多谢哈。感谢。红衣，阿伯，阿伯，哎，你哪来这拜拜哦？家好，你人有较好无？已经完全好啊啦。也毋过，最近厝内底发生足济代志，阿嬷叫我来遮求妈祖娘娘保庇啊。嗯，阿嬷呢？安奈无看阿嬷，伊无来吗？阿嬷年纪较大，恁叫伊哦，伫咧厝内休困啦。对啦，红衣，恁伫咧做啥？是安怎有遮尼济平安符啊？哦，这哦，这是妈祖娘娘所赐的平安符，要予大家啊。玉皇子，伊无法度对付宗教的生气。阿芳，你应该知影哈。对，阿芳哦，唔知影这件代志哈。来，把这保心符提转去分予大家。来，多谢红衣，多谢红衣，多谢阿伯。姐啊。等下你嘛摕一寡回去，多谢。范文，啊，你哪会爬到这多？今日几倒嘞？规天倒伫眠床顶，骨头拢酸痛，所以讲我出来行行坐坐嘞。阿姐，今天你有去大天后宫拜拜，有祈求妈祖娘娘的保庇。我有抽一支好签哦，要保庇你平安无代志。多谢阿姊。不过我拄到红梅因，因有问起到阿妈的身体，嘛问起到家和，但是都无问起到你呢。可能无注意到尔啦，阿姐，你莫胡白想。阿姐，袂乌白想。就算拢无人关心我，只要有阿姊关心，我就满足啊。无论用什么办法，阿姐一定爱救你。范文，你一定爱坚强，一定爱好起来。等下，玉珠，你去阿岛是要去杀啥人？我不是要去杀人，是要救人。救人？嗯。你要救啥人？要去救那个管老爷。今仔日吼是伊的死劫之日。我不准你去。为什么啊？我同佮讲哦，这个是高官贪官污吏啊，而且阿官判刑的时阵，你去救伊斗三工。你敢去？哼！一款高楼仔，让伊较早死的，百姓啊，较早出头天啊！红梅，我嘛真希望这个高官得到报应，也毋过今仔日是伊的死劫之日，假使我斗三工度过这个死劫，等危机解除，然后我才来去拜托伊。拨出一挂人马，斗三工找找阿官，你看，安尼是毋是会较简单？义祖，啊，当时你的想法敢那三岁囡仔哈？你真正把这个高官当作是一个会晓知恩报本的人是？这点吼，
我嘛袂当确定。也毋过，只要有一点点啊机会，会当找到咱阿官，我拢愿意试看卖。你讲安尼是无毋对啦。好，我同意予你安尼做。毋过，你明个业务去，你若业倒去，恐惊会引起误会，你的生命安全较要紧啊。我知啊，这你放心。当然，请你让开。大人今天有危险，我是来保护伊的。我看上危险就是你。听我讲，我不是刺客，我是要来保护大人的。给讲。请黑枪你嘛，我即马来东后口。我阿弟就，是，当家。大人，请你放心，外口安排这样济人，刺客敢那厉害，伊嘛要再调去卖，请大人你放心。哎、欸，什么物件？大人我来，我叫就好啦，我该叫，我来，我该叫，好，我来。请问大人，地心明是什么人？是不是后一日要输赢？无唔对啦，大人，你不是声声句句讲要牵成我，要我做输赢，而且这件代志，我的爸母、我的母囝，佮有所有厝边隔壁人拢已经知影，你安死做？我是要对你交代，大胆！你这么写的怪我心，朝廷的刑门都压未落来，你就得死死过伊讲，敢袂当怪我？你为什么要找这苏牙？为什么？李元贵给我一百两的黄金，叫我给因家做苏牙，一百两的黄金呢？我敢会甲财神挡在门口先？搞我！你讲话不算话？无送话就无送话，是安那？一百两的黄金，你有无？你有无？啊！啊！啊！波头，你，你，啊！波头，你太师朝廷命官会用判死刑，你知无？我知影。你，玉皇子。地主靠近妈祖娘娘，免礼。地主有难，本座要来去解救。请问妈祖娘娘要如何救地主？阿姑，这条白仔怎奇怪，会家己走呢？这是传说中的救命平安符。义子，我拄只才吸收宝胎的怨魂尔，今日我的精气神是足好的，我著看你安怎对付我。叶梦子，你是不是用少林宝术，宝胎才会失去理智，害死关老爷？你哪会安尼讲呢？什么少林宝术？宝胎的怨魂？是因为关老爷的反背和欺骗，又不是我造成的，我只不过是借着的时机，伊的身体派药忘去，加强伊的怨恨，甲伊斗三工，害死关老爷报仇尔。人讲，人要甲你害，你安怎防都无效，无彩啊！准备遮济人，结果。我是死在自己的心把手中。讲来讲去，你造成关老爷甲波头两条人命，今仔日
你要付出代价。你是臭女人，还是在妄心？我不是跟你讲过啊，今仔日我近期成绩好的，你哪会感觉你打赢我？哼，相输相赢，试过才知影，小死！余祖，你这个破坏大王，每天都坏我的事情，今天我就送你上山头。余祖，你看到的是救命平安图，只要吃一粒，就可以功力增加数倍。你是吃了万年土，才打赢我的，我讲白了。妖王子，这个世界上本来就真济代志拢无公平，也死己狗啊！我哪会对你白啊？你知影？我唔对，只要你肯帮我一条生路，我就会甲你讲阿官你对。好，你先讲，我就放你走。你当作我是空啊？我若讲。你要干的，只要你讲出来，我一定放你走。我讲话有信用。哦，我写一张纸，一张批，放在一个所在。只要你肯放我走，我就用传声跟你讲，阿官藏在底。我哪有法度相信？你只会当相信我，无办法选择。余祖，你试看卖，你是阿爸死，阿官无命嘞。好，你走。一条就待在你爸父大爷的大树下，你这戆人，答案在你家己的脚底，竟然搁找我，哈哈哈哈哈哈！哎呦，大呀，大呀，你走遐紧，是要去倒位啦？哎呦，玉皇子吼，有阿官的下落，我来赶紧来看卖咧。玉皇子咧讲的话吼，哪会听你狗屎的食哩啊？你凡是咧甲你骗的啦！哎呀，我甲你讲啦，咱即马完全无阿官伊的线索，不管是真的啊假，咱总是要来试看卖啊。紧嘞，紧嘞，我带你啦，行啦，行啦，应该就是这啦。啊，这就我白孤单的所在啊。玉皇子伊讲吼。伊甲阿官的下落放伫一个阿爸内面。哎，小段，小段，我来，我来。哦，紧嘞。伫遮，伫遮。嘿，那是伊。通知头家娘来跟我回下，啊，紧！外口有人无？紧给我放出去啦！不管是甚么人，我拜托你，我无做甚么歹代志，给我放出去啦！我拜托了，紧开门啦！紧开门啦！袂当放伊走，讲。阿爸，你来啊，紧救我啦！幸亏。
阿爸，阿冠，你有安怎无？我无代志啦。无代志就好哈。行、啊。红衣，你那雄雄公公来阮家啊？是啊，是发生什么代志是？恁家有人在做歹代志，敢讲你拢唔知哦？是啥物意思啊？我真正拢听无咧。我问你，林焕文甲金兰这段日子是毋是拢住伫个恁家？是啊，继父破病了哦，有时阵拢个阿嬷家己调养身体，为着方便照顾，伊拢住伫遮啦。恁两个敢唔知啊？因咧做啥物惊天动地个代志？唔知影咧，红姨啊，阿姊伊是做啥物代志，让你这么生气啊？伊把阿哥惹来跪伫个车啦！无可能，我唔相信。唔相信，唔相信嘛，就爱相信啦。母啊，母啊，我就惊以后看袂到你，我就想你个啦。阿官，无代志都，无代志。金阿姨啊。你为什么要这样做啊？我是为了救人，救我的小弟，救所有让为着瘟疫的百姓。这跟你俩官有什么关系？因为之前阿妈有讲过，伊是化解瘟疫的天命之人，所以爱生活的艰苦，才有法度化解灾厄。阿官来的时阵，我就将伊讲的魂气绑起来，关在茶房。哦，所以讲，你抓走阿官，就会当促进洪门修行，威胁伊替你做代志，是毋是？无唔对，我想讲抓走阿官，就当阿洪门先救我的小弟，救所有的人。你哪会使做这代志？其实都不应该，我真是要来打了你。他走去。阿门，你的艰苦搁白干。阮阿姊做唔着代志，拢是因为我，请大家原谅伊。你紧起来啦！你不要落，紧起来啦！阮小弟已经足严重的啦，不管你要安怎拍我，安怎骂我，甚至爱我的性命，我就是要救阮小弟。哎，你的想法是无唔对啦，也唔过是谁叫你安尼做的？是道士团的主持。我哪唔捌听过这个图书馆？是啊，这个图书馆是伫啥物所在啊？金兰，带阮来去这个图书馆。哎，好妹，阿官吼才拄找到，你先带去休困，迄、那个所在我去倒。嗯，王伯，该伊就倒阵去哦。是，阮阿姊，拢是因为我才会安尼。我若较早死嘞。阮阿姊就袂做歹代志啊！你是要白讲啥？我阿母一定得化解瘟疫，救所有人。所以你要好好活落去，我不准你伤早死哦。咱来去。就是这啦，就是这啦。迄天我经过这。有看到足侪人伫遮排队，才敢若有一间道单呢。哎呦，你会看唔对无？遮拢是一片的树啦，哪有啥物道单啦？明明迄天就足侪人伫遮拜拜，听讲足兴的呢。你吼、哦，你去拄到邪门歪道，凡是迄个主持吼、哦，都唔是好人。是迄个主持叫你掠走阿官了。是啊。哎呦。你是去拄到魔神啊？吼，啊，怨气拢去用急急走去，你知无？这无看到什么道单啊？我知影是什么原因啦、啊。那个主持一定是玉皇子一边的。玉皇子最近伊甲咱交手，逐摆拢失败，功力大退，所以才会欺骗你，利用你掠走阿官。这座惊吓误解担心，你想讲你在救人，其实啊，
是咧斗三工药王子恢复功力。我竟然帮助着歹人，我哪会这糊涂？哎呦，这实在袂使怪你啦，若要怪，爱怪迄个药王子，实在太工巧咧啦。是的啦，是的啦，是我害着大家。不抵食无罪，你会当甲信上较重要。对啦，你莫阁艰苦啦，伊愈艰苦吼，迄个药王子愈来愈强，你的元气拢去互吸去，伊愈来愈强，咱就愈来愈凄惨，你知无啦？好啦，我了解啊，我会相信红姨一定会成功帮咱化解灾厄。这段时间你受苦了，是妈祖娘娘保庇，我才会当平安倒转来。发生遐尼侪代志了后，我才知影亲情有偌重要。真正足感谢妈祖娘娘，感谢大天后宫。既然人已经平安啦，就莫想遐尼侪，我都枵啊吼，我来煮一挂饭菜，等下记得来吃。好，多谢。我这个查某仔实在是真水，而且可是愈看愈水哦。只是，吼，迄哪有要紧啊？我会当永远袂伫阿母阿身躯边，我就感觉足好命呀。嗯。母啊，是咧看什么啦？你是不是妖怪啊？你？我妖怪，妈，我是讲，你哪永远拢袂变老啊？你哦，我跟你讲哦，你若要安尼跟我气吼，我是愈气愈少年哦。下暗就给因母仔囝好好开讲，其他的代志明仔再接着讲。嗯，安尼唔通哦。你看，你即马就参像我的阿姊啊！你若是阁愈少咧，唔就变我小妹啊！你哦、喔，你就是出这支嘴。哪有啦，我的老母。哼，阁老，阁老。无啦，我是讲我的姊呀。阿达，歹势啦，我无啥物代志，只拄经过遮，来甲恁拍只招呼。竟然要拍招呼，那安尼为虾米看到阮两个，佫要走嘞？我甲你讲算笑的啦，经过遮尔侪代志，我即摆嘛已经想通啊。世间有遮尔侪烦恼，拢是家己找的。家己的自私，才会让药王子有机会造成大家的伤害。我是感觉足见笑的，你甲阿芳一定是翁仔某啊！我竟然想要甲阿芳抢回来，所有问题拢是我造成的，我是也足该死的。你莫安尼讲啦，是命会创治，才安尼。好啦，你毋是拢已经知影，人的烦恼拢是家己找，莫遮吼怨天怨地啦。那应该做一块有意义的代志啊！是啦，阿达，坐啊，坐。讲话真有道理啦，阿芳，那安尼，咱要安怎做呢？现在瘟疫这么啊严重，真侪人都活着，几乎还够今年只会当斗三工，啊，不过。还阁有真侪可怜孤单的人，敢若会当一个人等死？咱是毋是会当发挥咱的力量，帮助遮个人？我听讲红衣带有天命，会使化解瘟疫。若是咱照顾遐病人，帮助因等待瘟疫化解，无得卡会使救过遐侪人。讲了真好，啊，不过，因阮三个人，敢有法度？想讲咱只有三个人，
敢讲你阁有朋友会当到三江？伊是我好朋友，叫伊救人，绝对无第二句话。我将伊找过来。阿弟啊，我今因为受训失去了理智，我去玉门做护心，才抓了犯下歹状。也毋过我即摆彻底悔改啊，袂阁规条脚拢是受训啊。既然你毋是爱我替你做歹代志，我当然嘛真欢喜啊。阿达啦，你爱我替你斗相共啥物？最近我也最严重诶，我想要拜托大家，甲我做伙去照顾病人。这是做好代志啊，阮绝对无第二句诶。也唔过安那，你做你讲，这个瘟疫你讲话是足紧的，再讲白人有一点风险，这点我讲恁知影。我们原住民个个身体强壮，又有祖灵的庇荫，没问题的啦。放心啦，阮的主教进前送一批药啊过来，对瘟疫非常有帮助。阮会照顾家己，袂让家己破病。好，阿叻，多谢大家。那呢，我先落去找人，这个过来给他斗上单。阿官，你看起来心思重重，面色真歹看。我是咧想，进前妈祖娘娘爱我修行救人，啊，不过我想要变回凡人，失去用回救人的能力，阿母才会替我受苦，完成我的天命。莫想伤多。你若是带有天命之人，上天也袂当让你有选择命运的机会。世间所有英雄，不是出世就注定，拢嘛爱经过命运的拖磨。人生哪像鼓声，咚一声就结束。不过，嘛有人的人生，所做的代志会当永远流传，一百年、一千年啊。阿官，你有真有慧根，一点你都通。啊，不过。我惊我无迄个勇气，看母伊就要救人，受遐尼侪苦。阿官，你敢问过洪妹，伊心中够艰苦？无的确，伊心内充满欢喜，并无艰苦啊。我知啊，多谢来收贝。阿官是一个乖囡仔。啊，招弟人呢？奈无看到伊？伊替妈做迄办代志。什么代志啊？买送宝物给洪门。我向妈祖娘娘的遗旨，送宝物来给你。啊？妈祖娘娘要送我宝物，是什么物件？你家己看就知影。啊！啊！这是我在修行的时阵，因就是用这来对付我。这是人生五条边的第一条爱。所以，妈祖娘娘的意思是要让我用这去对付伊。这我都无了解，我的宝贝已经送到，我先告辞。感谢，感谢。好妹啊，干那靠这条鞭啊对付玉皇子，是不是伤过危险啊？唔管偌危险，我一定爱去完成。你甲看卖，玉皇子是遐尼啊可怕。大兄，一生利用阿官，搁再来，家和苦难，即马连金兰，搁刷落去。伊唔知道要阁利用虾米人，因为伫个每一个人的心肝内，拢是有怨恨、有嫉妒，为着要予大家平安，为着要予大家卖染着瘟疫，一定爱想办法，自从玉皇子甲伊拍败。我了解，咱做伙来去。袂用的，这是我的天命，我都要靠我家己去完成。好妹，安尼伤过危险嘛，我袂放心。敢讲你要违背天意吗？你放心，
我一定会平安无代志。你在等我，你若确定，我会来接你。为你有满腹的恨，你上爱这种感觉，所以我知影，你一定会来。我你约甲无唔对啦，既然伊专工来这等我，可见你一定有准备好。Go， 你用什么方法对付我？嗯。就凭马祖娘娘赐我的这条皮皮，啊，那好呢？阿明来，上界重要的是人平安无代志，莫遐尼艰苦。哼，母啊，你是不是无够爱我？对哦，有可能哦，就是因为你无够爱你的查囝，所以皮皮才会断骨了折啊。你点点？哦，好啦。哈，你敢讲你母啊无够爱你？啊？你碰见的时阵？你知道我烦恼到未吃未困的，讲我无够爱你，你无倒转来，我一个心肝拢未安呢。恁母也是偌无爱你，哈？搁笑会出来？我是咧笑，你伫讲你是我老母，啊，你是外老，你哦，明明就是我姐啊。好啊，卖吵啦，帮白甲阿官吼。是今日压力伤过重，点一寡笑话吼，互你轻松一下，无歹意啦。啊，红姨，这是妈祖娘娘送给你的第二项宝物。妈祖娘娘，你还送给我第二件宝物，是啥物？这是人生五条边的第二条婚。婚。道理，头一条边是爱，即马第二条边是恨，用恨来对付恨，看你欲望主有偌厉害。应该乎你走去啊，你妈我倒来找死。人讲新鲜歹救无命人，一届。你回来找死，就莫怪无情。相爷、相叔也唔知。如果我马上叫去，红姨，这是人生五条边的第三条情。这是人生五条边的第四条愁。愁，这届搁学好，若是搁拍输啊，别搁逃走啊，较有志气。免逃走。往后莫走，走去。爱、恨、情、仇，啥物拢总用过啊？为怎样还阁无法度对付玉皇子？我实在痛甲真痛。对啊，母啊，是毋是咱误会妈祖娘娘的意思啊？啊，若无，那一直失败。有可能吼，妈祖娘娘定定咧开始。代志袂当甲看表面，
您认为提一条鞭啊，就会当打败玉皇子？可是不是安尼嘞？啊，皮鞭就是用来打人的，啊，若唔打人，迄皮鞭有啥物路用啦？红姨，这是妈祖娘娘要送给红姨伊的上尾一项礼物。这又果是什么？这是人生五条鞭的第五条。爱恨情仇只有四字，为什么妈祖婆会赐予红梅迄皮鞭五支？啊，第五支到底叫什么？敢讲红梅是要用伊的性命将玉皇子收治？也佫我这个来受伯阿咧讲话是话中有意。那伊是毋是未卜先知？或者伊知影讲，这未来要发生的代志呀？这个红梅吼，要做的是大仁大义，伊会用性命来将玉皇子收治。这种人真慈悲，伊的做法是值得咱所有的老百姓该学习、该支持。这又果是什么？这是人生五条鞭的第五条，看破。看破？是。看破。红梅，这已经是最后一摆机会啊！你真是要提一条鞭啊，去甲玉皇子决斗？是我修行不够。应该爱搁加强我的修行。哎呦，头家娘，啊，你之前不是伫幽冥界有修行过啊？爱恨情仇，你都拢唔惊，为怎样你即马讲你的修行无够呢？因为我还搁欠一个修行。啊？什么修行？化破。就要心无挂碍，才能真真正正了解人生，进入到最高的修行的境界。红梅，你成功啊！母啊，你真正成功啊！人活在世间，要看破一切，都是爱以心无愧，无欲无求。这是什么所在？我要哪会来这？啊，红梅，红梅，你，红梅，你哪会倒退啊？为什么离我这么远啊？你哪愈接近我，我就愈离不开你。那呢，我的修行，我的受苦会拢总变成无路用。好，我卖过去，也毋过你卖走哦。红梅，你乃毋回答我，敢讲你要离开我？我袂离开你，我会照顾你，我会照顾咱查某囝，我会永远拢伫诶你诶身躯边。红梅，你讲这话意思是，这是
要分别的话呢？好妹。原来是你变胖，我哪会做这种梦？一族，你看起来心思重重呢。唉，我的心中确实有疑问，需要妈祖娘娘会当替我解惑。你讲看卖嘛？请问妙公，假使讲红梅化解瘟疫，伊会安怎？你紧讲啊！要化解这场瘟疫，得来靠药王子加白毒手段。但是药王子袂安尼做，所以红梅必须甲药王子变成一体，控制药王子吸收病毒。正讲，我知影。无量寿佛，你早就知影，对不？知影什么？哼，你知影，那是化解瘟疫，就会甲药王子做伙死，对不？讲啊！我那是早知影吼，你要离开我甲阿官，我就袂答应让你去修行啦。什么的天命之人啊？世间上这么多人，为什么偏偏选到你？这是我的天命啊！我一定爱做。乌白讲，当初国师嘛讲明朝会万年不衰，结果呢？明朝即摆是倒位啊？你不是跟阿妈讲过，命运是用来打破的，你爱别人抵抗命运，你家己嘛做袂到啊？这无同款，我爱救人啊！我不管啦、啊。我真无简单，想甲你建立一个快乐的家庭，啥拢袂当破坏。哼！义叔，义叔，阿爸，你要去倒位啊？阿官，咱全家伙离开这，离开这，瘟疫还袂化解，阿母还袂成功，咱是要去倒位？嗨。我不准恁阿母去化解瘟疫。是安怎啊？阿母拢经受遐尼济苦啊，唔就是为着要救百姓？敢讲你阻止伊？唉，因为伊若完成任务，伊就会死。阿母会死？无唔对。阿母，阿爸讲的。敢是真实的？红妹，跟我做伙离开这，去找一个无人熟悉的所在，快快乐乐过一世人，好不？义子，你即摆是咧讲什么？你叫我都要放弃？救人的代志，你叫我都要目睭金金，看大家被瘟疫害死。义子，以前你为着要反清复明，你甘愿牺牲你的性命？我唔对啊！每一个人拢有家己的决定，你决定要放弃，也唔过，我决定我要救人。阿官，你的选择呢？我选择支持阿母。哦，你弄走，我走。阿爸，阿爸，唔免甲叫啊，让伊去。让他去冷静想清楚，他知道
伊就要做什么决定？为什么？为什么爱怪红梅牺牲性命？为什么？天公伯为什么这么残忍对待我？这样不公平，为什么？因为今天就要结束了，你一定要坚持下去哦。来，先喝水啦，喝一口水。啊，你有看好吗？辛苦啊。大家都在救人，我怎么什么事都没倒三空到？红梅，红梅，真实的是我糊涂，我不应该自己一人离开，我应该陪在你的身躯边，无论生也是死，咱永远拢会做伙，哈、哦！义子，你一定爱给我勇气，要那无，要化解瘟疫，要对付欲望主，要解救遐尼济人，我恐惊我做袂到。好妹，我会支持你，阿官，甲我拢会支持你，哈、哦！主，你准备好未？当然准备好啊！啊，不过我足惊的，惊你哦，我怕死我，会做这座金刚，走甲无人影。你放心，这摆我袂走。看起来才无几工尔，你的功夫有较进步哦。哼，要怎样？拍看卖就知。奇怪，你的身躯那啥物拢无咧？安怎？今仔日是你的鼻腔有代志，拢鼻无味啊？当然不是，我讲的是人的气味，一种爱、恨、怨妒、甲自私的种种气味，哪会拢无去啊？迄几摆。我用爱恨情仇打输你，所以马祖娘娘赐我一个神鞭，就是看破，要来对付你。所以今仔日你就无法度人闻到什么味啊？无怪，我啥物味拢闻袂到。原来你的心肝是空的。看起来，你今仔日要摕这粒金鞭搞对付。放枪！哈哈哈！我俩准讲这条金鞭有偌厉害，应该足歹应付的。我你拍甲拢是伤，收袂到，真哩简单呐、啊。这条金鞭不是要用来对付你的。你免想要走，这个金鞭。是马祖娘娘所赐，都是专门买来对付参像你这种来无影、去无踪的妖怪。玉皇子，过去你真爱护点的人的身躯，今仔日换我来护你。啊，千言万语，尽在不言中。我祝福你成功。再会，大妈祖。感谢。奶奶。大家进来，我头家娘为恁大家吸走病毒，大家进来哦。大家进来，大家进来，我头家娘为恁大家吸走病毒，大家进来哦。李屁，明明是我吸收的病毒。都变成你的功劳，你唔免加讲话。你卖叫是李金牙，咱们是要吸收病毒，看你要安怎。以前，
你控制别人，人受你控制，今嘛无同款啊！你受我控制，你都要听我的话，真足看，要开始啊！免了红人啊！你无法度人跟我抵抗。你真正改变命运啊！你不是较早迄个坐手车，互人抢、互人骂的查某，即马你是受人尊重的人啊！去收这白刀，对我来讲，谈就是食饭同款，轻轻松松。啊，不过你就无同啊！你若不紧把我放开，你是会死的。惊上这条路。本来就无打算要活。阿冠，你会较坚强咧。好，我会坚强，做一个予你骄傲的查某囝。你哪一个哭强？你讲唔放弃死？我绝对袂放弃。我毋是讲过，白毒对我来讲，参像是食饭同款。你敢听无？任何代志都拄啊好就好。你食这尼啊济白毒，今仔日绝对是无法度人吞落。好，我就甲你拼看卖，看谁会先死。我受这尼济苦，我是为着什么？我袂晓放弃。忍耐到最后，差一点啊，真正死啊！安怎？今麦已经无白刀啊，我嘛是活甲好好的，你输啊！来啊来啊，紧嘞，头前有一只，紧嘞紧嘞！想恐怖白刀啊！虽然真痛苦，但不过我还会当忍受。来啊，你继续搁吃落去。我都忍受啊，我。啊红梅无顾家己的性命，为着要救着众生，牺牲自己，完成这么重大的代志，那属于大义大德。虽然临死，但是撇完债，本座要度化伊入天门，修得阴身。李修官，你乃是本座一地会所化形，今受你回家前修行，你敢愿意？我愿意。袂个，袂个，阿官，袂个。阿爸，爱好好照顾家己哦。依足贯彻意愿，继续反清复明，孤独甲清兵伫咧奋战，最后剑师伫咧搞阿尾，这是明朝最后一位医神的秘咒术。各位啊，你敢要听人讲，讲这个医足哦，就是医足功。后来吼、哦，
人有去一间庙咧，家供奉，听讲伊的香火嘛足兴旺。啊，阮思想机报到即阵也是全剧终。咱即马就来看咱开镜盛大的状况。首先要感谢，当然是啊，咱的大天后宫提供咱的故事。特别感谢是咱詹吉仁诸位，非常的感谢。搁再要感谢的是两位院长，现任院长是尤锡坤院长，也要感谢前院长王金平，也搁有是咱台南市长黄伟哲、立委陈定辉，也搁要感谢是咱台南的议长。郭信良，各位师兄、甲我听的好朋友，阮后面要播的是啥物呢？不告诉你也不可以。阮后就要播的是无心新娘，无心的新娘啊，一定是吼新娘无爱新郎，嘛无一定是新郎无爱新娘，这是一出足好看的戏。值得您支持，真正，你一定爱看这出戏，你就爱知影伊讲伊剧情刺激无比，一定爱看，唔通放袂记。恁也有甲恁看，阮台湾剧院所有演职员多多爱你，不要忘记下个礼拜，无心新娘等着你。